去吧。你要哪一杯？过去吧，他在等你。他受了很大的刺激，导致神志失常。这种病很难治。说老实话，这种病之前我倒是见过不少，大部分都是生活上遭遇了一些大的变故，才得上了这种病，有暂时性失忆的成分在里面。这种情况，如果能把他心里郁结的情绪宣泄出来就还好，不然的话会很麻烦。医院目前还没有十分有效的治疗手段。之前这种情况的病人，在医院接受治疗后，能够康复的很少。连医院都救不了他，那还有谁能救他呢？他还年轻，医生一定要帮帮他。医院现有的技术手段可能不太适合他。
这种病啊，自然恢复比较好。你可以带他回忆一些之前给他印象比较深的事情，刺激一下他，说不定会有效。他早在3个月前呢，就把一切的委托手续都办好了。等到医院的死亡证明开好之后呢，就立即生效。所以现在公司的法人变更手续呢，都已经在办了。稍后我们会有专门负责这方面的律师呢与你联系。另外就是他的私人财产，他名下房产、车产全部都由爱宝女士继承。从现在开始呢，我们也会有专门负责财产继承方面的律师与爱宝联系。不过现在的情况，你看是直接与您联系呢，还是？让我不要打扰他。那我先走了。各位同事，请安静一下。可能大家都已经知道了，我们老板不幸逝世，大家都非常难过。但是工作还是要继续的。那么现在呢，我给大家介绍我们的新的老板林总。大家好，我叫林轩。前几天还是这个公司的普通职员，现在开始我接替仁义的职务，成为这家公司的总经理。我知道你们很惊讶，特别想知道其中的缘由，但是我要告诉大家，这是个非常复杂的故事，不要去探究它。今天我还有一件事情要宣布的是，我会保持这个公司的原样，所有的人员不会因为人事的变动而被辞退。希望你们继续的努力，大家好好干，谢谢大家。小鱼儿，认识他吗？
他叫爱宝。当年他进门的时候对你们说什么？你们还记得吗？哎，鱼，以后就多一个人陪你们了。是这么说的吧？爱宝，你记得吗？我又把他带回来了。当时你们在旁边，看见我给他做鸡翅，对吗？他特别喜欢吃。爸爸，喝水。哇，好香哦！哎，别站这儿，这烟大，追着，一会儿就好了啊。我今天又做了，爱宝，鸡翅好了，要不尝尝？吃饭了，尝尝。你还记得当年你是怎么吃的吗？就这样。好吃。怎么样？好吃。我拿纸巾给你。放这，放这。吃完了。你不吃啊？你吃，我看你吃。就这样，你忘了吗？这个家是我们的开始，也是我们第一次分手的地方。难道这一切你都忘了吗？你还记得吗？你曾经跟我讲过麦秆菊的故事，真的很美。这花漂亮哎。这花是挺漂亮的。老板，这花多少钱啊？40。40？这么贵啊？真的不能便宜了。那我不买了。哎妈的，30卖给你们吧。行哥。麦秆菊的花语代表着永恒的记忆。传说中啊，有一个叫做尤里西斯的人，他在航海的途中遇上了大风浪，
他被冲到了一个叫做法伊亚基亚岛的地方。他在岛上遇上了皇帝的女儿纳乌茜卡。据说纳乌茜卡为了维持她的美丽，还会用一种金黄色的蜡菊精华油来涂抹她的全身。她涂上了那个油以后，就能够维持她的美丽。于是啊，她为了帮助尤里西斯重拾他的勇气，纳乌茜卡就送给了他一瓶他常常用的蜡菊精华油，来让他涂抹全身。果然，尤里西斯在涂完蜡菊精华油以后，就恢复了他神人后代的英勇气概，继续了完成他伟大又艰辛的旅程。所以啊，麦秆菊的花语就是永恒的记忆。爱宝呀，我是从小看你长大的，这么多年过去了，你都长成大姑娘了。哎呀，回忆起你小时候的事儿，我还记得清清楚楚的。小时候啊，你老坐在那门口等你爸爸回来。哎呀，盼呀盼呀，你爸爸要是没回来，你可伤心了。哎呀，也不吃饭。哎呦，一看见你爸爸一露头，你可高兴了。哎呀，蹦蹦跳跳的。哎，你看见了吗？那个自行车还是你爸爸给你买的。你爸一回来，你就缠着你爸爸，哎呦，在这院里头陪你练自行车，摔了个屁股墩儿啊，你还哈哈大笑呢。还有那个对面的那个房子，哎呦，你经常从那架子上到那个房顶上，吓得我们提心吊胆的。哎呦，你还在房顶上又蹦又跳，大喊大叫的。你妈妈说这哪是女孩子，简直是个野小子。你一下来呀，你妈就打你，你就躲到我们家去，还在我们家吃饭。你忘了你最爱吃我那个西红柿炒鸡蛋，还有那个。这生意你都熟悉吗？你就是在这儿上的大学？给你介绍一下，这是我的好朋友爱宝。爱宝，你呢？今天充当我一天的女朋友，你说什么事儿我就给你办什么事儿，行吗？走。哟，帮我个忙吧。什么忙啊？做我男朋友。啊？做你男朋友？不行，就演个戏嘛，帮我演个戏有什么难的？演戏还得？我哪会演戏呀？这门怎么帮你？哎，是不是兄弟啊？是。那你以后找我帮忙，我不帮你。那别呀。一会儿我会带着你去回忆我曾经走过的每一个地方，每一个角落。来，二宝，这里就是摄影棚，你曾经来过的。
来，坐下。看看我。我今天特意穿这身衣服，就是当初我们俩在一起的时候我穿的衣服，你还记得吗？这个摄影棚，我们俩曾经在一起，在这拍过广告，拍过照片，你上过大屏幕，你是一个明星，你走在大街上，好多人认识你，你记得吗？你记不记得第一次我给你打电话，我请你拍广告，最后你不能来，最后是李朵来的，你记得吗？我好不容易试上一个广告，我现在不能去了。是广告？你什么时候去的呀？哎，就他们通知我，我就去了嘛。什么时候拍呀？等一下中午就拍了啦。中午就拍呀？哎，干嘛？不然你代替我去。必须给我想起来，你必须给我挣出钱。来看看我，你感觉到吗？你看看这闪光灯，它能让你想起什么？二宝，你看看我，你说说话呀！还记得吗？当时我就坐那儿，然后你看到我以后，你用手指在自己的肚子上画了个圈儿。你那个举动当时把我吓死了。一开始我认为是真的，后来我也以为是假的，最后我才明白，你真的是怀了我们的孩子。我知道，这一切错误都是我造成的。如果你能听懂我的话，睁着眼睛好吗？银河大衣柜是吗？求求你们了，
今儿太阳打帮帮爱宝吧。哦，又是跟爱宝有关系吧？来看看爱宝吧。什么？他现在情况非常不好。啊。不管怎么说，行。你们曾经毕竟是朋友，对吗？你在哪？那好吧。你能过来一趟吗？那我明天过去。我知道，可能我这个要求有点过分。好的，我抽空会去看看他的。您需要我做什么？我一定去。随时告诉我。谢谢。我一定过去。嗨，爱宝，认识我吗？没想到我会来吧？哼，我也没想到 ，really。你知道吗？那时候真的，我一点都不理解你和逸轩当中的那种情感。爸，我没打扰到你们吧？啊，没有。姐，你好贤惠哦！我代替我爸跟你喝一杯，希望你可以在事业上帮助我老爸。你的女儿给我留下很深刻的印象。我还真没听说过爸爸和女儿是一正常的。我说真的，我现在还不是很理解，你知道吗？每次你叫他爸爸的那种感觉，我是什么感觉吗？真的不能够理解你们那个变态的情感，我真的觉得很恶心，你知道吗？很恶心，我讨厌他，我讨厌那个女人，我讨厌他叫你爸爸。我跟你说个秘密好不好？I always win。我真的从来没有失败过，但因为你，那时候是我第一次失败。我是一个在国外长大的女孩，我对感情很直接，我在乎的是一种感觉，感觉没有了，就等于什么都没有。那时候我是真心想和逸轩有一个正常的开始，哈哈，都被你打乱了，记得吗？李轩，我恨你！算了 ，whatever， 都过去了。反正他现在对你那么好，也值得你好起来。So get better。爱宝，你快看看我，我是吉米啊！给你个惊喜。说实话，其实我也想吃鸡翅。别生气啊，你别跟我们小孩子一般见识。这么多年不见，你都不带想我的，讨厌！哎，你看我变漂亮没有？啊？可说句话呀！你真不理我呀？那我告诉你一件事儿，你就肯定理我了。我找到新的男朋友了，又高又帅，而且对我特别好。你是不是应该替我高兴啊？啊？有你这么做朋友的吗？人家找到那么好的归宿，你都不理人家。你说，咱俩那么好，你走了，一个电话都没有，哪怕给我发个短信呢，
现在好多人都笑我，你知道因为什么吗？就是因为我给你假做男朋友。哟，帮我个忙吧。什么忙啊？做我男朋友。啊？就演个戏嘛，帮我演个戏有什么难的？是不是兄弟啊？是。那你以后找我帮忙，我不帮你。那别呀，对他好点，否则的话我对你不客气。叔叔您放心，我肯定对他好。他们呀都拿这当笑话，你也知道，这种事在我们这个圈里一传出来，多丢人呀！嗯。你能不能赶快好起来啊？啊，咱们一起去吃饭、玩游戏、拍照，反正我能陪你干很多事情，前提是你必须要好起来。答应我好吗？我知道你能听见我说话。你既然真的不想理我，好吧，那我不跟你说了。等你想我的时候给我打电话，叮叮啊。爱宝，我是朵，我们是最好的姐妹，你还记得我吗？爱宝，待会我要出去吃饭，去不去？哎呀，不去不去，作业做不完了啦。那你要饿肚子啊？那我不管你喽。帮我买。那你要吃什么？我要吃米粉。米粉。其实一直有一件事压在我心里面好多年，让我特别的难受。我今天必须要告诉你，就是那天晚上我跟林一轩真的什么都没发生，跟他一点关系都没有。那时我太生气了，所以那个刘哥那坏小子一怂恿我，就把这个事儿给做出来了。这是什么呀？这是我朋友给我的，据说放在水里头，只要喝一口，立马断片。我觉得特别的傻，所以我们俩那么好的姐妹，你就把那事给忘了吧啊！你赶紧好起来，咱俩还继续当好姐妹好吗？爸，哎，你看李朵多孙子呀！啊，就是不给你带东西算了啊，还把错推给我。你看你，还是我好吧？我普罗旺斯一空运过来的。爸，你是不是还记恨我呢？其实说真的啊，那个时候我办的确实是很不对的一件事情，但那时候我真的很喜欢你，真的。爸，今天特意来接你，今儿不是礼拜4吗？每礼拜4，福楼都从法国空运大粉蚝回来。1箱48只，一只68，我订他1箱。宝，别走，吃不了没关系，吃不了咱搁那儿摆着，对吧？你帮我牵住这大叔，爱宝这边呢，我自己搞定。您说您干爹的年龄不干干爹的事儿不合适，对不对？碰我是吧？不碰我是吧？我动我是吧？不是你动我是吧？干什么？
好，有一姑娘给你撑腰是吧？还真够爷们儿的。行，今天呢，看宝的面子上，放过你一马啊。我那种感觉，就像那种那些年我们一起追的女孩那种感觉，真的很纯粹。可能咱们失去联系有3年，差不多吧，是吧？3年了，这3年里头。我也经历了不少妞了，真的。但是我为什么还忘不了你？我是真的很喜欢你，真的。你知道，其实如果要爱一个人啊，当然了，我知道了啊，就甭管我现在做什么，你肯定都不会再跟我好了。对，肯定是。但是。真正去爱一个人，那就是希望他好。我就真的想让你赶紧好起来。啊！我长这么大没求过人，真的，我真的想，我求你，你能好起来吗？啊？你能好起来吗？你给我好起来！宝儿，爱宝。你长得真的像你哥哥哎，你知道吗？我理解你为什么那么难过。我也很爱那个人。我都不知道是你生日，什么都没准备。你这一上午都进了多少次了？只不过爱他的方式和你不一样。你知道吗？当他离开我的时候，我也很难过，很消沉。我们分手吧。这个玩笑开得有点大吧？我们分手了啊！你不要留下我一个人好吗？好像生活就没有什么意义了，就像你现在这样。可是爱宝，你知道吗？我好羡慕你。我曾经很恨仁义，我觉得他很冷血。可是我现在觉得他很伟大，他把爱全都给了你。爱宝，你一定要振作起来，你知道吗？你看你多幸运啊，有这么多人爱你，还有一个人等待你康复，你懂吗？你一定要好起来。我是魏继阳，逸轩的朋友，你还记得我吗？其实我一直都很关注你，那时候你还是一个大学生，逸轩总是向我提起你。你的事儿我都知道了，我想时间能够平复一切，
希望你能够早日好起来。你还有孩子，还有逸轩，你可不能扔下他们不管，他们都指望着你呢。希望你能够早日康复。都走了。我不知道他们所说的你都听见了吗？我该说过的，我该做的，我都做。我也知道，我现在说的话你听不见，做的事情你也看不见，但没关系，我会做，我会一直做下去，一直做到你能听见、看见。即使你一辈子都这样，不理我，不说话，这也是一种福分。忘记过去，忘记过去所有的痛。我依然是你爸爸，你是我女儿，我会永远的照顾你。也许你的世界里本应该一片纯净，先生，喝多了吧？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你别误会，我找他真的有急事。我们这儿是做正经生意的，没有坐台小姐，明白吗？你帮我想一想，他在哪？他这有个痣，好像他叫露露。哦，叫露露，好像有这么个人。你到后面酒店看一下，也许他在那儿。好的，谢谢。
姑娘，我终于找到你了。大哥，你干什么？我什么都没干，我就过来看我朋友的。我知道，你别紧张，我不是公安局。那钱拿着，我是希望你能帮我一下。嗨，你早说嘛！你看把我吓的。行，那去我那儿吧。不，去我家。行，去你家。大哥，咱们是不是以前在哪儿见过啊？是啊，咱们是见过。如果不见过的话，我就不会找你了。赶快走吧。怎么还有一个女的呀？如果要玩3个人的话，那得另外加钱。你听我说，不是你想象的那样的。你只要按照我的要求做，需要加多少钱我都加给你。行，没问题。哎，闯祸了。我不需要这个，我只需要你给我做一件事情，就是大声的叫，叫的越大声越逼真，越投入越好。没其他的了？没了。你坐这，听好了，你就叫，不停的叫，用你的声音来刺激他，明白吗？你的第一个广告就在这个地方拍的，你还记得吗？海宝，你看看，闹闹玩多开心啊！当时你浑身湿透了，我拿毛巾帮你擦干，你抱着我，偷偷告诉我，说你喜欢我抱着你的感觉。老妈，我告诉你，今天拍的特别好。我喜欢你抱着我的感觉。傻孩子。
还有上一次，在那个地方，我追着你问，我问你闹闹是不是我们的孩子，你说不是，你说你是跟别人生的，当时我就疯了，我对你大叫大嚷，你还记得吗？你等等，你等等，你今天快点说清楚，这些年你去哪了？我一直在找你，为什么一点消息都没有？你有什么权利管我？你爱过我吗？你真的关心过我吗？我有，我真的有。不要忘了，你已经结婚了。在幼儿园的那个孩子，是我们的孩子吗？不是。你撒谎，把所有的一切都告诉我好吗？那你要我从哪里说起？不可是。那天我离开你，其实我根本没有走，我就坐在楼道里，有一个男人，他上来带我走，说他爱我，于是我就跟他生活在一起，孩子是他的。那你的孩子呢？我拿掉了。你有没有觉得这么做太残忍了？你就不残忍吗？他在我最难过的时候收留我，给我一个完整的家。我可以为了他生孩子，我可以为了他把我们的孩子拿掉。就他妈的他收留你，你就跟他结婚生子，对吗？难道不可以吗？你管的太多了。赶快好起来吧！你看闹闹多可爱。爱宝，我带你跟儿子一起玩好吗？对。闹闹，爸爸，他不是你。孩子愿意叫什么就叫什么吧。来，闹闹，爸爸抱。啊，房子事情已经办妥了，随时可以住进去。怎么这么突然？让我再想想吧。没什么好考虑了，你不为你自己，也得想想闹闹吗？行了，就这么定了。明天我到宾馆接你们过去。来，玩玩这车，我看怎么玩的。来，掉了，就掉了，掉了。这个是融粘上的。粘上的。我带你跟闹闹一起玩。走。闹闹，你看妈妈来了，来。闹闹，玩皮车，跟妈妈玩好不好？啊？围绕妈妈转一转，妈妈可以。对，来，围绕妈妈玩，来，过来，闹闹，过来，在妈妈前后啊，跟妈妈说个话，来。
妈妈，妈妈。看着我，看着，你看着我，我是谁？我是谁？告诉我，告诉我我是谁？
无论顺境或逆境，富裕或贫穷，健康或疾病，快乐或忧愁，你都毫无保留地爱他，对他忠诚，直到永远。